那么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开始运动舌头的训练如果你不习惯的话，可能会感觉到很累，一定要尽量放松自己，最好做之前喝一口水。好，首先我们从难度最低的开始，左右匀速移动舌头，可以快可以慢，根据你的承受程度。左右左右，感觉到舌头的存在。平时我们几乎用不上舌头的感觉不到它的存在。今天一定要让它做主角。左右左右，是不是感觉到很累？舌头酸了。坚持一下，马上就结束了。好，下一步我们稍微加大一点难度，舌头向上用力，翘起你的舌头，往上使劲，可以抵在上牙膛，向上。感受你的舌头的存在，同时左右前后都可以，把舌头向上用力。累不累？累不累？感觉舌头的存在，坚持一下。已经酸了。好，下一个动作，加大难度。抬舌头的同时前后移动。你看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你可以同时看见到下巴和颈部的肌肉也在移动。好，看见没有？这样可以去除双下巴，而且紧致下半边的脸，淡化颈纹，一举多得。而且做舌头的训练还可以让你的呼噜变得小，防止打呼噜，因为打呼噜的时候舌头就是放松的。好，把刚才的动作再来一遍。每天做舌部运动的好处简直是数之不尽。舌头运动被 NHK 电视台誉为可以治百病的训练，可以提高自身的免疫力，而且对吞咽和说话都有好处，可以吐字清晰。我觉得我特别需要做这个运动。而且还可以瘦脸美容，还可以防止打呼噜，简直一举多得。所以虽然有点累，但是也要每天让舌头登场一次，感觉到它的存在。好，下一个动作，抬舌头，左右移动。抬起来用力，可以想起来就做，在你任何做饭也好，走路也好，
努力把舌头抬起来，你可以把舌头伸到嘴的外边，左右左右，把舌头变得有力量。给自己点赞，下一个动作。好，抬舌头前后移动。做这个运动可以增强唾液的分泌，唾液分泌可以清洁口腔。好了，关注我，分享更多让你变美、变健康的有效动作。希望你今天也可以变得更美。面部瑜伽可以去皱、防衰。关注我，一起老得慢一点。好了，做完了，你的感觉怎么样？是不是从来没有感觉到舌头的存在？今天感觉它的存在感特别大，感觉很累啊，就是特别从来没有过的那种累。恭喜你，你今天得到了锻炼舌头的效果。希望你明天也一起做哦。关注我的频道，我会分享更多关于健康和美丽的视频。